秋天到了，很多人都开始一直咳嗽哦。丽华姐，你咳嗽的时候会干嘛？咳嗽的时候，你会干嘛？我就是这样子啊。什么公德心啊？我都是赶快去找卫生纸这样子，好不好？没用了，咳嗽现在要这样子要这样子，是不是？对，不要把飞沫吐给别人了哦。对。其实国外现在疯传有个影片哦，咳嗽的时候竟然要跪着咳。哦，看哦，这个看这样子咳嗽。方医师，你觉得这样咳嗽对吗？为什么他咳嗽要这样跪着啊？是怎么样？我想这是有道理的。我们可以看到，在新冠肺炎时期，那个加护病房拍出来的影片，就是一整排的病人都是趴着做这种呼吸治疗。那这其实就是抵抗重力的一种方法。它可以用这样趴的姿势，就是帮助我们的纤毛把痰啊、病毒啦一直往上扫到喉头去。那像小 baby， 如果他们有一些急性的上呼吸道感染，痰比较多的时候，我们也会教爸妈，就是说让 baby 头低、屁股高，然后让他去做这样的姿势，从就是肺的下部往上去拍痰，这样。对，这是第一个。那另外一个就是好像也会增加氧的含量，是不是？没错，没错。为什么可以增加氧的含量啊？这个会增加氧的含量的话，我想应该是氧气也比较容易进入肺泡吧。对啊，因为像我们其实，在加护病房，很多人就是 ARDS， 就是肺部整个都淹水的时候。我们也很常让他这样趴着，虽然他插管，这个好像我们的原因是因为黄医师都有原因是因为这个肺部的血流跟那个氧气可以比较 match 嘛，对不对？对，到底是什么原因呢？这个东西？因为大部分我们大部分是躺坐嘛哈，现在你是趴坐的，这时候因为我们大部分的这里后面的一个所谓的通气量会比较高，对啊，所以我们给他趴的时候，其实是利用我们背后的肺脏的通气量，对，因为这平常我们很少用的，我们大部分都用前面这样子的啊，所以这个用的话会增加在我们严重的呼吸衰竭的病人，他们在末期的时候，我们都几乎都给病人的趴坐，像新冠肺炎末期，我们都给他趴坐，因为我们利用它短短的那个小部分，不要看短短的小部分就可以增加它含氧量很快这样子。对啊，所以说真的咳到喘不过气来，好像有点缺氧的时候，真的趴着咳嗽可以让你的氧含量稍微高一点点。另外，就像方医师刚刚讲的，这种因为重力的关系，你的痰也许也比较容易这样跑出来哦。对。黄医师，你在看这个姿势，你觉得对不对啊？我觉得这样子好像也会伸展你的什么膏肓，是不是？对，是这个非常有意思，因为我看到之后，我也马上就照着做。这样子干嘛？我发觉它有道理哦。哎，对，要朝阿拉的方向，是有道理。因为当我们人这样趴着的时候，当我们趴着的时候，就像刚刚黄医师说的，它会增加我们背部这个通气量哈，而且我们在趴的时候过程。肩胛骨是往外打开，而且背部是伸展的哈。这个时候其实很像我们太极拳也有一样的道理，叫做含胸拔背。你的老师是张三丰哦，这样子也太极拳，对，太极拳一模一样，太极拳完全一模一样的，完全前后呼应的道理，因为可能跟肺有关系。这个姿势的时候，肩胛骨打开，把膏肓穴也打开了以后，我们的呼吸的阻力其实会下降。其实我们自己试试看也会知道，可能那时候在加护病房呼吸机搞不好也比较容易打得进去。对 ，OK， 那这个含胸拔背的过程呢，会让我们呼吸变深，但是我们西方人是趴着做，那当然东方人就是站着做。是哦，像刚刚我们在做抱球的动作的时候，人做一个抱球的动作，胸口是比较陷下去，背部是张开的，其实也是跟趴着很像，真的很像，都是打开伸展这个高对的地方，打开我们的肋骨以及肩胛骨之间的关节，对于增加呼吸深度是有帮助。对，所以这个跪着咳嗽好像听起来真的有点道理哦，有点东西好像都有一些学术上的基础啦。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下次真的咳嗽咳得非常厉害，快要喘不过气来的时候，也许真的可以趴下来稍微咳看，搞不好真的会比较舒服哦。另外讲到咳嗽，我们就很担心跟癌症是有关系啊。刘小姐，你有看过一个人咳嗽，竟然跟甲状腺有关系哦？其实我跟你说，我很爱，就是你也知道嘛，都有职业病。那大家吃个饭什么聊个天，其实也不是真的很爱看人家啦，对不对？那就是因为同事他就咳下，那我们这个咳嗽专家听到他咳就说，你怎么了？有感冒吗？他就会说没有啊，咳很久。为什么咳很久？最近才开始咳。我说为什么最近开始咳，又咳很久，然后你都没有去处理吗？他说对啊，就是最近老是觉得有点咳完会有点喘。那我说那你自己哪边比较不舒服啊？我看一下好了。一打开那脖子，他这样一拨开，这边就感觉不对称，对不对？第一个感觉就不对称，然后这边又比较略肿。那我就说那你自己呢？摸一摸，我就跟他摸一摸之后，我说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或者怎样？他说这个只要稍微压一下就开始又想咳。那如果不压的时候就觉得有点喘，但是呢，只要一咳的时候，我就赶快要抱着这样子。我说这样子那你要不要去给医生看一下？结果没有想到，他去看完之后，居然是甲状腺癌。这种是甲状腺癌比较少的表现因为大家常常听到甲状腺癌就是
脖子摸到硬块，不然就什么声音沙哑哦。但是其实有时候它刺激到气管的时候，你就会一直觉得气管有异物，你就一直想要把它咳出来，就好像胃烧尿一样，你就一直咳个不停啊。当然最常见的，我们常常咳嗽还是黄医师的主管科嘛，肺癌嘛，对不对？黄医师有遇过这种病人？这种病人有了，因为有时候是蛮可惜啊，因为我们一般上只要咳嗽啊。很多一般民众啊，这个呼吁啊，一般民众你们不要一咳嗽都自己下诊断。对，黄医师啊，我感冒啊，很抱歉。一定都这样讲的啊。对啊，你们不要诬赖给感冒哈，因为咳嗽不一定是感冒，尤其是如果你咳嗽已经超过3个礼拜，我们一直在呼吁超过3个礼拜，一定要找医生来看。是，医生呢记得要照 X 光片给你排除一下啊。如果你发现到说，哎，你的办公室里面都没有人咳嗽，只剩下你一个人在咳嗽了啊！即使流感季节已经结束了，对，结果你还没有结束啊，这个是蛮危险的。因为我可以报告一个实际的例子，一个30岁的女生，她是从事那旅游业，那时候旅游业常常跑来跑去，所以她认为她的咳嗽只是因为跟外面人接触，所以一直感冒一直不好。可是问题是从他年初的时候一直感冒到他自我诊断个感冒到夏天的时候也是在感冒，这时候夏天的时候他来看我，他看完之后我当然会觉得我还是问他3个症状嘛哈，就是咳嗽多久，然后你的家里面有没有人咳嗽，然后还有办公室有没有人咳嗽啊，这种人为止，因为反正夏天已经不是流感季节嘛，然后完了以后他说他就一直在咳嗽，那我就跟他照 X 光，照 X 光完以后我就看到。哇！我不敢相信，我前面的长发飘逸这么漂亮的女生，结果肺部已经积水的，右侧积水，然后积水完以后，当然我们的 SOP 就是要让她住院来进一步做诊断。我大概是第2天、第3天已经跟她诊断是肺癌，然后合并了其他地方的转移，很多淋巴结、肠道地方都转移。然后她不能接受，她老公来说，黄医师，我的太太才住在不到2天内，你跟她讲是肺癌，这是对我们不能够接受。然后她爸爸妈妈也不能接受。就在有一天的时候，他就在小夜的时候，晚上的时候就说他要自动出院，就跟我的值班医师说他自动出院就消失了，我也忘记这件事情了。到了大概2个月以后，急诊室在 call 我就赶快下去，他说，哎，就是这个病人了，他已经憔悴消瘦的不了。然后问他，哎，这怎么样？原来他出去以后，因为家属拒绝承认他有重病，所以这个部分蛮悲哀。他带他去看那个吃草药，吃了草药以后，刚刚已经末期了，那个骨头已经转移了。是最后我尽量用给他治疗，不过我还是用缓和医疗跟他治疗。他大概2个礼拜就跟 over， 因为30岁了，不到31岁就结束他。其实真的很可惜啊，因为现在肺癌其实是第4期，还有很多的标靶跟免疫可以治疗。是的，还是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一下哦，到底有哪些咳嗽出现哪些征兆，我们一定要看医生的。咳嗽的症状的话，如果咳嗽的话，你合并有那咳鲜血，我们说咳鲜血啊，什么叫咳鲜血？就真的像你鲜血哈，那个巧克力的，巧克力那都还好，因为它已经在你里面好多天了。但是鲜血，我常常看到病人鲜血，咳嗽何必有鲜血？对啊，那如果你不懂的话，跟所有的电视观众呼吁一下，如果你看不懂的话，你咳出来以后，不要把卫生纸马上丢掉。我当为一个医生，如果我病人只要在我前面咳嗽，人家卫生纸，我都会抓住他的卫生纸说：“等一下，给我的。”对，很重要。平常你们都要把卫生纸丢掉。我的病人只要这个咳嗽，在我面前有什么咳嗽，等一下，我马上就要卫生纸。不然现在有手机拍起来就好了。对，我有很多病患或者是一些慢性的病人的病患，我都会教他们，你手机给他拍下来。当然要解析度比较好的，解析度比较好，因为有时候拍起来看不清楚啊。那拍起来其实对我来说是蛮大的。OK， 那另外就咳嗽超过3个礼拜，还是个警讯嘛。刚才讲的，不是感冒的季节，你就拼命的咳。如果感冒季节咳嗽很正常嘛。是。另外就是大部分的感冒都在被人家传染比较多嘛。是。如果全部里面就你一个，你就要小心啦。这个还是到我们那个胸腔科去照个 X 光，因为搞不好你就真的很倒霉，有可能是肺癌哦。另外就是我们常常知道说上面的癌症常会合并有脖子的肿块嘛。反正是我们脖子的肿块到底要怎么摸？因为很多人感冒之后淋巴结就会肿大啊。对，大家都会自己吓自己。我们到底要摸哪里啊 ？OK， 那不好意思，又要再请黄医师帮我示范一下。首先的话呢，我们可以用大拇哥跟4个指头这样子，在耳前的部分，耳前就是这个区域。对，耳前的部分的话，大概是我们的腮腺的部分。腮腺的部分先摸这边。那再过来的话是可以摸我们的下巴这个区域。那这个通常其实如果说像是口腔癌什么的，就是转移到这个区域了。所以黄医师大概转移了几颗？还没有，报告目前还没有。我在享受按摩，你不要吵啊。
我就想说按摩啊，是脖子按摩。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会手指呈抓捏的方式，去把第2、3、4区，这里其实是有一条肌肉，对，因为是肌肉底下才是淋巴结，所以说它是抓深一点，所以要稍微用力一点，对，要抓稍微浅的话，可能摸不到那个淋巴结。对，那这个区域的话，其实像是一般口腔口咽癌啦、咽喉癌、下咽癌都有可能会转移到这个部分。那再过来的部分的话，这个是叫做后颈三角。后颈三角，对，因为华人比较常见，像鼻咽癌这个部分，在后颈三角的话，可能也是要按一下。所以再给我们示范一招吧。第一个摸哪里？第一个摸耳前，还有下巴，这个通常是腮腺的地方。对，这边比较有常出现问题，应该就是腮腺肿瘤。还有说这边淋巴是口咽癌。对。下巴的部分是口腔癌，那第二个地方摸哪里？然后再过来的话是摸这个旁边那块肌肉下，但是要摸大力一点点，对，要抓捏，用力一点这样子。好，那第三个摸哪里？那再过来就是摸这个后颈三角，因为像鼻咽癌的部分我们要小心一点。对啊，所以因为我们常常讲很多的癌症会跑到淋巴结去嘛，所以淋巴结莫名其妙肿到就要小心一点点。那我们如果摸到，怎么样判断它是个好的淋巴结还是个坏的淋巴结？主要像好的淋巴结，大概大小不会超过1公分，那它其实是软的。那你摸起来抓的时候，它其实是会滑动的。那甚至有时候压一压，它是会痛的。那这种会痛的多半都是一些感染引起的，例如说你嘴巴有口腔溃疡啦，或者是牙齿痛啊，甚至你染头发啦，都有可能有这种感染性的淋巴结的肿大。那用药的话，它其实就会好转。那不好的肿瘤，像是大于1公分的，是大于1公分，对，然后而且它很硬，然后不会动，然后又不会痛，是，而且可能短时间它突然肿得很大，那种就很危险，就要麻烦赶快来就医。对，所以要常常摸一下自己脖子到底有没有一些肿块了是，分法就大概这样子分如果是良性的，真的不要紧张，它大部分自己会消掉。那你刚才摸黄医师这样子，他大概是目前安全，口咽癌第几期？安全是不是？我就发现你好像那个脸色不好看，我以为你是摸到什么东西不敢跟他讲另外就是各位观众朋友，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这不是正露丸真的有点像正露丸。其实这个东西听说它的功能非常多它可以化痰止咳，甚至可以固肠胃在欧洲平均1个人1年竟然吃掉2公斤但是这边要告诉你不要随便乱吃，它可能会呼吸抑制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广告之后回来告诉你。我是江坤俊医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